好，我是菲菲。今天呢是出院的第2天了，全没有想过咳嗽能咳到肋骨疼的站不起来，走不了路。咳嗽呢已经咳了很长时间了，想过很多办法都没有用，也还是一样的咳。这种咳嗽是什么咳呢？就是每天都有咳不完的痰，然后擤不完的鼻涕，而且每天鼻子都是堵住的，不管是白天还是晚上，然后全靠嘴来呼吸，晚上特别是晚上，也是用嘴巴来呼吸，半夜上课的时候都是特别的口干舌燥的。住院了几天呢，也是打消炎针，然后弄点药吃，像止咳的、化痰的，还有想开点药膏贴在那个肋骨那里，这些都是不能用的。打了几天的针下来呢，2个手抽了17针，因为怀孕的原因弄那个留子针的话，我整个手不能活动了嘛。到怀孕的孕晚期，那个手会水肿，如果不活动的话就肿得特别厉害。才打了1天的留子针下来，那个手又肿又痛的，受不了了，所以叫护士给他换了，每天都要扎3针的扎。住院的这几天呢，打的针水呢都是消炎针，感觉还是一样的咳。他这个咳的话，就是有痰了才想咳，如果没有痰的话就不想咳，太受罪了。然后现在肋骨这里的话也还是痛，就是可以下床活动了。现在怀孕了已经38周了，本来是可以在医院里面待产，但是因为家里面有太多的事情没有办完。今年的话，我们种的地太多了，10几亩的姜，10几亩的辣椒，还有百香果。百香果苗呢，前段时间我们就去拿回来了，就因为生病住院了，所以一直耽搁。那个苗拿回来的呢，一直没有种下去，所以医生说也可以出院了。等到过几天的时候，你继续回来住院，因为要待产了嘛，38周以上的就可以待产了。因为我这个是准备要剖的，所以不能等到14周，或者是等到它发动了才能去医院。38周之后呢，就要开始选择剖的时间了。但是因为家里面很多事情都没有弄完，所以就回来休养几天。我和他们呢，今天就去把百香果给种了。种百香果呢也是需要很多天的时间，这几天忙下来了，差不多我们就要准备去医院待产了。因为百香果不种的话，等到去医院里面待产的话，更没有时间来种百香果，百香果苗就全部毁掉了。他们今天一早呢就去地里面，应该种的也差不多了，等一下带朋友去看一下。百香果呢就种在这里了，这一块地都是。这些呢都是老妈他们摘了一早上摘好了的。今年呢我们就先摘百香果，这样子的话就不会摘错了，百香果也能完好的摘到这个土里面。现在百香果摘完了，我们就开始浇水了。